悄悄告诉你，车辆里边自扭智用响一般都是脚踏响，车辆里边咯啷咕啷的一般都是球头响。冬天智用响，夏天就不响了，这个问题不大，没有什么安全隐患。咯楞咯楞响的话，冬天会响，夏天应该也会响，这个一定要去检查，怕是会抛锚在路上。有些车新车原地刚刚一动会刚嘣响一声，这个一般都是底盘螺丝没有紧到位。当车辆在挑头的时候会发出咯嘣咯嘣咯嘣连续的声音的话，一般都是外球笼不响了。还有就是原地打方向会不楞不楞的声音，开起来就不响了，这个一般都是减震器上面的压力轴承响。无论是胶套老化还是球头异响，一定要及时去处理，要不然的话它会影响其他部件的寿命，还会影响轮胎的磨损情况。那更多车辆底盘信息参数可以登录左下角懂车帝 APP 查询。